恶棍两用复合弓啊，可以打弹珠，可以射箭的。嗯，这个弓呢，轴距啊非常小，在车内能够轻松打开啊。今天风特别大啊，外边刮沙尘暴呢，咱们在车里边打两发，爆两个气球啊。非常非常稳定的一张弓，有什么不明白的，什么不懂的啊，然后联系我啊，联系我，我在直播间教你啊，晚上咱们直播9点钟不见不散啊。这把弓呢，回头在直播间给老铁们出一下啊，出一把二手的。